老柯，哎，这儿公交车少，你们要是不嫌弃的话，坐我车回去吧。我们这么多人坐得下吗？呃，大家挤一挤，应该能坐下，对吧？坐这么多人坐不下，那你自己回去吧。不是，那个没关系，这样我送恩恩回去那多不好意思。好的，罗总。你们回吧。那我们走了啊。那恩恩就交给您了，拜拜拜拜拜拜。 走了走了，注意安全啊 <Bye>！等等，心跳别急着强烈，等等，我害怕独自沦陷。 觉，你的眼，你的视线就在身边陪伴我，满一挂牵，等等，越来越深的了解，等等，回忆也彼此重叠，一望无前，直到看见。 你和我，慢慢无间，跨越似水流年，不变的誓言。慢慢。喂，你好。 好、啊，这里是长江守果园。二十四号是您和张先生的定情之日，春暖花开，又到了果树收获的季节。不知您是否从花间月下走向了油盐酱醋？是否感慨浪漫只属于过去的回忆？希望您和张先生如牛郎织女，岁岁年年，期待鹊桥相会。呃、啊，小。嗯。啊！我居然睡着了。 那一定是因为您开车技术太好了，开的太稳了。我跟你说，您这个车的座椅都跟别的车不一样哦，这个调也特舒服，这个毛毛是。是遇<睡>到<那>什么问题了吗？没有，骚扰电话而已。好，我到家了，小楼总，谢谢你送我回来，辛苦了。 小罗总，拜拜。您还有事儿吗？不说算了。希望您和张先生如牛郎织女，岁岁年年长相守。 张先生，谁是这个张先生？